皆さんこんにちは。国立空中大学开设的透过日本文学学日语这门课程，是继日文一、日文二、生活日语、日语语法等课程之后所开设的高阶日语课程，由空大人文学系邀请台大范淑文教授担任召集人，并与台大日文系林慧君教授、洪瑟君副教授和我一起制作的课程。这门课程名为透过日本文学学日语，顾名思义就是要透过日本文学来认识几位在台湾享有盛名的日本作家和他们的代表作品。除此之外，我们也象征性的介绍了日本的汉诗和和歌、俳句等等。非常欢迎对日本文学有兴趣的人来选读这门课程，跟我们一起来探索日本文学的奥秘和欣赏日本文学的魅力。由于课程内容大部分是精选日本的著名小说，所以我们建议同学们在选读这门课程之前，先修过我们原先已开设的日文一、日文二、生活日语、日语语法等课程，或者是自我评估本身已经具有日文检定 N4 四级以上的程度，才来选读这门课程，这样才能够较不费力，也更能够融入课程，享受文学与日语的独特表现。我们在这门课程里介绍了几位在台湾享有盛名的日本作家的作品，如夏目漱石の夢十夜、坊ちゃん、芥川龍之介の雲の糸、川端康成の夏の靴、村上春樹のノルウェーの森、有島武郎の一房の舞踏等等。这些都是日本近现代文学中的代表作品。我们试图透过日本文学来让学习者学习一些更高雅、更高阶的日语语汇和表现。当然，在每一课里，每位老师都会就每一篇作品加以赏析，希望透过每一课的赏析，让学习者更了解每一篇作品的特色，并能熟悉如何去欣赏日本文学。不过，多半的小说内容都很长，我们没有办法介绍整篇小说的内容，只能够截录精彩的部分跟大家分享，这一点还请大家多多包涵。此外，我们也象征性的介绍了日本古典文学中的汉诗、万叶集、和歌和俳句。比如杜甫的《春望》，前两句我们是这样读的：活泼山河在，晨春草木深。但是日本人用日语是这样读的：国に破れて山があり。我们会透过这门课程的学习来跟大家分享日本人是如何用他们自己的语言来创造和吟咏汉诗。另外，我们也要跟大家介绍日本文学中表现最为独特的俳句，跟大家分享如何欣赏由17个音所构成的俳句，它的美学到底在哪里。详细的情形敬请期待网络上的开播了。总之，课程内容比以往开设的日语课程更具深度与挑战性，欢迎大家一起来选读。